有一个，就是刚刚同学有看到这个网址，那会有点担心说啊，这样是不是那个就变成共用的，大家都看得到？没有，因为预设的话，它本身是什么一个人的、私人的，所以不会公布。那除非你有按这个共用，也就是我要跟别人怎么样共同分享，好，那你就可以透过这个方式按共用的时候呢，别人只要有这个网址，他就可以连到那个里面去看。你有没有发现这里面预设都是私人的，对不对？除非你变更、新增、把人变更进来，好，或者你直接变更，就是哦，这个文件没关系，公开在网站上就好了。或者我要让人家下载，那我可以按变更。变更有几种方法，一种是直接公布在网络上，所以你可以用搜寻型会找到，而且不用登录，有没有？另外一种是比较再隐秘一点点，就是只有有连结的人才能看得到，搜寻型不会找到，大概是这两种。好，所以这是两种共用的方法。好，所以如果说，你只是说这个文件，假设它不在你的那个朋友清单里面，那你要跟它共用，你可以用这种拥有连结的，也是一种方法。这样 OK 吗？可以哈，这个是在您用的时候呢，稍微留意一下的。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跟各位讲一下一个东西，就是到底你看我们刚刚这样存放到上面去了，这个呢是一个什么？这个是没有转换过去的，等于说，其实 Google 文件，如果说你们不要在线上直接建立，你看在线上那个一样可以建立，对不对？不过我必须说，就是线上的版本还是跟我们桌上型的软体还是略有差异，就是那些效果还是略有差异，没办法说一模一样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呢，你如果假设您不习惯把它当做一个编辑的软体来看的话，您可以把它当做一个什么储存空间，硬碟的储存空间。预设呢，您免费的在这边会有一 G 的空间，啊，有一 G 的空间。但是各位不要忘记喽，还是要请你最好拥有资料夹。为什么？因为当你文件很多的时候，这边是不是就像垃圾堆一样？你所有的文件都会摆在根目录下面吗？应该不会吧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可以像这样，你看哦，建立的时候呢，这里您可以是用所谓的文件集，好，文件集就是我们一般资料夹的概念。那么如果你有建立好了之后，我可以去做归类，点到它，我就可以来告诉它我要归类到哪里。但是它是一种标签的概念，也就是说，你同一份文件可以归类到什么？这是属于我上课用的，又是公司用的，让您了解意思了。啊，所以你同一份文件呢，你可以归到不同的资料夹。那资料夹里面又可以有另外的资料夹。所以你看，比如说我上课用，我在里面呢又分了好多，有没有？好，又分了好多。所以有些文件我可以摆在外面，那有些呢，我可以就是直接进来里面就好。这样就会比较，你在整理的时候会相对比较容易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是给各位看一下，你可以这样做。那如果说你没有透过我们刚刚这个同步，你没有透过这个同步也没有关系，其实您一样可以，因为我刚刚讲的，你可以把它当做一个随身碟嘛，所以你可以把它用上传的方式，好，点进去之后直接选择你是要上传某一个档案，还是整个资料夹装上去，有没有？你看像我这边是使用两 G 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还有蛮多空间的，哦，还蛮，因为我有买，哦，我买，那它跟我另外那一边的空间是共用的。好，那这边呢，您要记得一件事情，如果您用的是 Google 的浏览器，才可以上传资料夹。如果你用 IE，只能上传档案。因为有时候你可能是整个资料夹上去啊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样会比较方便。那么，如果你是这样比较麻烦，其实还是一样，你可以用脱曳的。因为如果你用脱曳的，比如这样，我就按着就丢到这边来，这样就可以直接上传，有没有？这是复制。这样就可以丢进来了。好，所以前提都是一样，就是你一定要用那个，一定要用 Google 的浏览器，那这样你才有办法用脱曳的方法。好，所以即使您今天是用那个，我今天转一个比较不一样的，好了，好，来，比如说我先随便加个，找个文字进来，好，我把它贴进来，但是我不要在这边同步哈，我先把它按成手动的。我把它按成手动的，那我现在存档就好。好，OK，我就来做一个测试文件哦。因为我要给各位看一下，到底你上传的时候要注意什么事情。好，我现在这个存好了，我把它关掉。现在我回到了 Google 文件，您可以直接脱曳上传。好，
也可以像我刚刚讲的，在这边，好 paste 丢进来，丢进来。哎，他会问你一件事情哦，你有没有发现，要不要把文件转换成符合 Google 文件的格式？有没有？如果您不转换，那就是在线上只能看不能改，只能看不能改。那当然，它就导游你完整的格式。那相对的，如果你转换之后呢，就是你在线上也可以改。可是如果你格式比较复杂，有可能那个格式就跟你当初在 Word 里面看的是一样。这样您了解了吗？好，这个是有要注意一下的齁。那这里呢，如果您想要了解一下说到底上传的时候有什么限制，我们进到这边来。原则上呢，您看一下齁，这里往下。格式的问题。在这里。限制是你如果是简报档是10美感。如果你转成 Google 文件的齁，你如果没有转就没有这个限制。没有转的话，在这里我好像有写一下。文件的限制哦，写在哪里？啊，在这边，这边。好，这样你看到了齁，来。每个上传档案上限是 10G, 有没有？但是如果你转成 Google 文件，那就不一样。所以应该这个够吧，对不对？对我们一般的人来讲，就还蛮够的哦，蛮够的。那如果你是简报跟 PDF 是10 mega， 转成线上的哦，转成线上的。那如果你没有转的话，就没有差，因为你不做线上编辑。这样您大概了解意思哦。所以这个是给您参考一下，说，您在用这个 Google 文件的时候呢，可以像这样去做哦。好，那我就把画面还给您。